Netflix 韩剧《僵尸校园》上个月18日上线后，仅花一天时间就登上全球收看冠军。虽然观众评价两极，《僵尸校园》仍旧蝉联 Netflix 全球排名榜首长达9天。导演李在奎7日接受韩媒访问，对于作品成绩优越，甚至超越《鱿鱼游戏》纪录，坦言很神奇，完全没想过。而剧中手机女学生被霸凌强迫一拍裸照，让部分网友认为该桥段太超过，担心青少年有样学样，反对声浪不断。导演解释，我们社会上有许多悲剧发生，剧中只是单纯把悲剧呈现出来，绝对没有要刺激观众、吸引更多人收看的意图。如果大家感到不舒服，身为导演的我道歉。《僵尸校园》第一季红遍全球，是否制作第二季引起各界关注？导演自己也直呼，如果拍得成，当然很好，但也要视情况而定。他透露，《僵尸校园》故事本身就是有考虑到第二季。如果第一季剧情是讲述人类生存记，第二季则会着重在僵尸们生存部分。